慢慢归。捕风捉影，应该安坐共安坐下，互相共勉。内容是从教育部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捕风捉影，一点点儿的小事被夸张的很大。用力，小看代志，唔通互相共勉，讲到唔知偌严重嘞。小事不要捕风捉影，说的好像多严重一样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